在柬埔寨的暹粒，现在时间是早上的7点多，然后准备要吃早餐，然后等一下要去吴哥窟了。现在是饭店早餐时间啊，送这个早餐过来。我点的是美式的早餐。现在 check out， 然后他说有送小礼物，可以选一个小大象或是那个围巾，然后我选这个，我选了一只这个小大象。对，他说这个是他们手做的，不是我们可爱的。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带我们去吴哥窟的司机，现在想出发。然后对，因为某些订房上的因素，我们要换房间，所以他会先载我们去我们的旅馆，然后再去吴哥窟这样子。一早的烤肉店很帅哎，然后怎么有这种红色那个百褶裙，好像动漫呢？这个不是业配，但是我们这次的吴哥窟行程直接从北路设定的2天都是，那都会是这个。我们司机要跟我们自我介绍，是他的名牌。吴哥窟的行程主要有分成小圈的 small tour 跟大圈的 big tour， 两个行程去的地方是完全没有重叠的。我们今天先走的是大圈的行程，但其实比较经典的景点都是在小圈的行程，像是 Angkor Wat 吴哥窟就是其中最知名的一个点，所以这整区也都直接被通称为 Angkor Wat。那小圈还有另外两个比较知名的景点，就是高明的微笑，还有古墓骑兵的取景地点。不过这些都是我们明天才会去的地方。今天走的大圈行程就是一些大家应该都比较不知道的景点。因为我也是第一次来吴哥窟，所以就先用这边当个暖身，来感受一下这一区的氛围。好，检查哨，然后我们已经给他看完票了。然后柬埔寨当地的去吴哥窟是免费的，所以你如果有认识柬埔寨的朋友，可以找他一起。然后不会是观光的地方，一到这边的那个空气马上变好，那个道路也马上变干净，有在维护对不对？这个地方是很大的，所以基本上你没办法用走的参观，你一定需要请一个这个出租车司机什么的载。但是我有一个朋友，他说他之前来的时候他是自己骑脚踏车参观，我是觉得很硬啊。如果你对自己的体力有自信，可以试试看。开始看到了吴哥窟哦，其实这个应该我不知道这些东西是什么。这是新建的，你看这边还有个在，还在盖，现在还盖，新盖新的，新盖的对。我们到了第一个点，然后现在先稍微的来这边逛一下，因为它这个外面就直接有一个这种，就是小市集，在卖一些这种手工的东西，然后衣服啊什么的这样子。好，先自己稍微逛一逛这样子。节目都还没有开始逛这边的庙，就在这边看这些东西。这是小狗的东西，我要跑过来跟我交朋友。就我们在第一站就直接买东西，我买了一件裤子跟一个包包，对，像这样子的公包包，然后他们就还推销这样子，然后对我已经买了，然后到时候拿出来看一下这样子。啊，其实有一些这种我觉得女生的衣服其实也还蛮好看的这样子，但对我没有办法这样子，对，但就这样子。然后好，我们现在真的要去那个庙里面看一下。好，我们终于到了第一个庙，这个叫 Bantasri 女王宫。这个里面供奉的应该就是那个叫做什么湿婆，就是印度教的其中一个神。但其实我是没有那么了解，但是我有看哥吉拉起点，所以我知道湿婆是宇宙毁灭之神。对，他是对起点里面这个超级电脑什么的，对，大概是这样子啊。那好，我们现在继续看一下，准备历史性的一刻，我们要进入女王宫了。
我其实原本以为会是都空空的没有人，但其实好像还是有点人。那不知道原本就是那种没有疫情的时候，这边的人潮到底是有多少？后来我回饭店才知道，我们饭店的前台在这个时候其实也在女王宫。他说他有看到我在拍影片，所以就没有特别过来打招呼。我跟他说：“你在这边已经待这么久，怎么还会想要去参观这里？”他告诉我，因为这边是用粉红色的石头盖的，比较特别，所以很多柬埔寨人其实也喜欢来这边参观。我想这应该就是为什么这里的人潮相对还是会比较多的原因吧。哇哦，太帅了！好，我切换成最光脚模式，对，应该要这样子才可以让它完美的入镜全部。结果我才刚来这边，我就直接把我的第一卷底片拍完了，最后一张在这里，然后我等下找个机会换一下底片。第一卷拍完，然后这是第二卷，这就是那个我之前去 WeFilm Lab 买的，这个应该是那个 Kodak Gold 200。那接下来就换它了。补充一下，我们刚刚从检查哨进来到这边，光是坐嘟嘟车就是过差不多40分钟左右。所以如果你想来这边的话，千万不要想说你可以自己走路或者骑脚踏之类的，一定要坐车，不然你到不了。然后这个应该是我们这次行程就是最遥远的地方。那等一下我们这边看完之后，回去接下来的几个点就比较近一点。这个就是女王宫，其实它蛮小的啦，所以如果时间不够，其实不一定要来这边，因为这边很远。那因为反正我们对有2天的时间，所以还好，今天就来这边看一下轻松行程。我们出来才看到有这个介绍，它所有这些东西，但我刚刚好像都没有特别去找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下一个我会认真的去寻找这些景点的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就先离开女王宫了。这边的动线规划其实是这样子的，其实它是强迫你逛完之后你要从这边走出去，我们不能跳过这一区，我们一定要经过这边，然后我们才可以到达我们的出口这样子。那我们现在去找我们的司机，然后离开这个地方。这里面好像是有个学校还是怎么样，他们现在下课，大家走出来，他们都骑脚踏车回去了。放学的孩子们，又搭了差不多半个小时的车，我们回来这一区，这个是 Prangkan， 叫做圣剑寺。这边这个人流量才是我觉得现在该有的人潮，就是非常的舒服，人很少，对，几乎算是没有人了、啊。圣 Prangkan， 哦，算出来是 Prangkan 圣剑寺。然后这旁边有这个。旁边是有河，哇，这里很漂亮。这一次这个我就会比较近一点来细看一下它这边的纹理，像这边就有些这种小雕刻。这边很多地都是红土，所以鞋子应该是爆掉了，就穿个比较没差的鞋子来就好了。圣剑寺的中间，哇哦！这边有这个，应该是眼镜蛇吧。瞬间，这个旁边有一区这样子可以走出来。现在太阳照下来，蛮好看的，不错。这里后面这边是完美破碎区，这个是坍塌的。哎、欸，我看到了，圣剑是这个吧？我不知道，好，圣剑。
发现那边有一颗椰子，那个应该是人放的吗？还是猴子？不确定，但就是对，嗯。所以，好，这个应该才是正中间，所以这个应该就是圣剑本人了吧？在中间一个光这样照下来的地方，圣剑比起刚刚的女王宫大很多哎，这里，一下真的是超热的，天哪，热到不行。哎呦，可是怎么今天这样看就是很帅，瞬间。所以大家的想法可能都跟我一样，看到这个就会很想爬上去，但他这边就列了一个说全部攀爬，好吧？不然真的也是蛮想上去看看是怎么样的。帅的是狮子旁边有一个这个已经跟墙壁融为一体的巨大神木，让它被锯掉了。最后离开圣殿了，这个地方蛮帅的，可以来可以来。我们出来了，对，它应该是四边都是由这个护城河的围绕，然后走过这个桥，然后到达前面的出口。那就这样子啊，拜拜，圣殿师。我觉得这边比较好，是因为它的当地人比较少，然后它的那种卖东西的也就这样一点点，不像刚那边是有超多的。然后我们的车应该是在这边等我们了，接我们继续走了。看起来是我没有搞错的地方，很棒。OK， 我们差不多早上8点的时候从旅馆出发，然后逛了2个庙，现在差不多是1点，然后司机说先带我们去吃个午餐，然后等下下午去休息一下。我刚刚虽然是在这边看很多餐厅，但几乎都是偏那种路边摊那种。我希望司机带我们去的是有冷气的，我现在非常需要冷气。哇哇哇！我们到的是长江的地方的韭菜区。哇哇哇！哦，这个地也是，好好好，很好很好。我们到了，但是看起来这边冷气是无望了。我们要跟天气为敌了，现在就我们来的是长这样子的。好啊，我已经对冷气不抱希望了，我们就吃这个吧。给大家参考一下菜单，大概就是7块钱左右，一些炒面、炒饭什么，然后也可以单点菜，大概也是7-8块左右，大概这样子。哦，薯条7块，好哦。我应该会点个炒面之类的来吃吧。饮料系列大概是2块，果汁什么的，但是我应该会喝可乐啦，我以防有那个暴食的危机。我点的面来了，然后毫不意外他们上错了，但就算了，吃一下这个面。吃完饭要去下一个市，然后下一个市很帅，它是在湖的中间，所以我们要先走这个桥出去。这个桥看起来好像有点危险啊，这个。这个水不知道有多深啊，这个如果走上去断掉掉下去，不是？对，直接到水里面。虽然说他们好像看起来是在盖那个新的桥了，哇，这个真的感觉太弱了点。到了，这个就是尼泊，好像叫做盘涅寺或是龙盘寺。我看他介绍说水中的巨龙。然后这边以前好像是类似医院那种，它是由5个水池组成的，他们觉得就是泡水可以有医疗效果之类的。这是它旁边的湖水，我觉得这个湖水本身跟那个桥好像比这个寺本身还要有趣。麻烦我先绕一圈逛一下。它的后半边是围起来的，不能继续走出去的，所以基本上就是看它的一半这样子。这边的话，我是觉得还是可以来啊，因为那个桥那边其实蛮有趣的。只是寺本身的话，我是觉得还好。结束了，现在往回走，其实蛮可惜，因为
其实现在太阳是在我们的后面，所以我们刚刚看那个四其实是逆光的。那我们现在这个方向才是顺光，那现在这样看出去，那个就是漂亮。现在时间下午2:30，超热的现在，天哪！然后，还剩下3个4。下一个是这个塔颂，这上面有一个笑脸，还不错。塔颂的脸面这样子，然后现在的阳光还蛮好的，而且蛮漂亮。还好这边现在是没什么太阳，可以复活一下，还能继续。然后这边的这个。字上面也有那个脸，但是这应该不是那个有名的那个高明的微笑，这应该是比较小一点的。明天我们才会去那个比较有名的那一个。在它的尾端有个这个神木遗迹结尾遗迹的地方，这还蛮帅的。对，只要上面被砍掉，不知道原本如果是这个树还在的话，应该。更帅，我觉得。对，但现在就这样子也是蛮酷的，很有那个古墓奇兵的感觉。看完了，这个地方它只有一个出入口，所以就是我们要原路走回去。那这边我是觉得也可以来，因为它有那个高棉的微笑那个脸，而且它这边树很多，所以蛮凉快，在这边就不会这么热。像刚上一个那个，你胖那个超热，对，所以 OK。哦，好，我们应该是还剩下2个4，看完今天就结束了，这样。好，我们到下一个了，这个叫 Eastern Mibon。我靠，这个太阳也太大，这个是什么东妹本市？我刚刚查了一下，这个好像蛮大的。现在有点热啊，这个。等一下，然后这个门口这个是狮子吗？头不见了，应该是看起来是狮子啊。然后那边有大象，对，两边都有。上来这个中间层这边也有大象，我过去看一下。象哥，哇，真是蛮背光的风景。哇，我的天哪！象哥。超热，那我应该是快要到它的那个最高点了，上去看一下。天哪！哇哦，其实这边超级的背光啊，但是如果从这边反着看回去，还不错哦。我们绕一圈看一下。好，现在这边是顺光啦，终于可以看到这个，很帅。这整片这样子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 Eastern Marvin 的最上层。它的最高峰，我现在看一下里面是什么。哦，里面就是有一个像。好，那这个就是差不多这个是最后了呢。对，基本上它也是同一个出口，所以我们要原路走回去。然后接下来就是今天的最后一个寺了。对，超热的。对，其实也差不多，逛完就休息了。然后我觉得三星推荐 KK 路这个真的不错，因为这个是离它近。所以其实你可以非常轻便的装扮掉，然后这边有5000的冰水推荐给大家。我们今天的最后一个庙 Prayer Loop， 它其实跟刚刚那个感觉有点像，然后应该是稍微小一点了。但比较可惜，现在是这是他们都是在背光的状态。我等一下看能不能绕到后面去看一下。
It's okay, thank you. 啊，很高啊，走上去看看。这个楼梯有点陡啊，那我的步伐也是要蛮大，然后我手几乎是可以扶着它走了。对，有点类似这样的，上去。哦，再来一个这个。Be careful， 颇陡的，蛮喘的，上来了。然后它这个里面是不能进去的，先看一下，绕个一圈吧。我现在下去，这个真的超陡的，慢慢走。这下去应该是悲剧。哦，对，那小朋友一直跑过来看我，很可爱。嗨，对，但他们不跟我打招呼。现在可以看到我自己的影子，就知道现在太阳很烈。好，下来了，结束了今天的吴哥窟旅行。其实我觉得不算是太累，主要是很热。对，所以现在先上车，然后他会载我们回去我们的旅馆，然后休息一下，然后再看看今天晚上还要干嘛。对，那就先这样子了。哎，对，我们的司机大大已经，对，他看我们就是会快速的开车过来接我们，对，很棒。最后的，对，很开心，对，最后的 go go。这个就是这次我在吴哥窟 Big Tour 大圈的行程。我是觉得一次要跑这么多点又这么热，真的是偏硬。所以这集我就把我去过的每个点都稍微介绍给大家看一下。以后如果有人真的要去的话，应该是可以只选几个想去的点就好，不需要去这么多，这样应该会轻松好玩很多。刚刚司机跟我们讲说，这个后面就是吴哥窟了。明天我们回来看看。饭店洗好澡，现在满血复活，我们要去按个摩这样子。那今天我自己路上查了一间，我们刚刚用 Google 自己查了一间，评价还不错的，过去看一看。两个，一个旁边小朋友在跟我们聊天呢，什么意思？我在拍，我在拍啊。想要换车是不是？没有，我觉得应该是，他太吵的话就把你丢到那个车上，跟外国人应该是丢过去。哎呦，来了，这个是我们找到的一个没有 Lotus 的地方，过来看看，眼睛样子，长什么样子？